我看过沙漠下暴雨，我看过沙漠下暴雨。刘一鸣人生第一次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我真的不允许还有人没听过龚俊2025年推出的全新单曲《地球超新鲜》，听旋律猜歌环节，龚俊一首亲吻鲨鱼，轻松击碎民歌曲库。这里给海外留子插播一条国外听歌追剧方法：海外追剧听歌受地区限制，就用番茄加速器。这里填5555可以免费使用，一键加速实现海外追剧自由，海外党必备神器。我们来继续听百灵龚俊唱《亲吻鲨鱼》，最佩服的还是他那股子自信，在所有人怀疑的情况下依然自信开唱，贺哥都怀疑他猜错歌了。你看我表情，是，我知道那首歌，你知道那首歌？我看过沙漠下暴雨 ，no， 看过大海亲吻鲨鱼。我看过沙漠下暴雨，我看过大海亲吻鲨鱼。你走吧，冲，追逐黎明。我看过沙漠下暴雨，看过大海亲吻鲨鱼，看过黄昏追逐黎明，没看过你。我看过沙漠下暴雨，看过大海亲吻鲨鱼，看过黄昏追逐黎明，没看过你，没看过你，没看过你。你看过的太多了，真的，我都背下来了，反正朗朗上口，还挺好听。